白送给我都不要的，这个就好了。还有脱砂，还有色入就都发黑了。脚后尖这边擦出来的，手应该还是可以，不然肉质不会发黑。对了嘛，这种东西才有了嘛。这个多少钱？也是这一点点，旁边两条大裂，玩这一点点的，看里边色画不画得开，能不能取个界面。后尖这种小料子，不要去想着去雕牌子、雕挂件，不可能的。10000吧。这样吧，我也不给你瞎开了，1500块钱吧。这个可好了哦，就给了1500。这个我跟你说，你白送给我都不要的，等于我给了2000，你懂意思吗？那我拿的时候也是应该贵了吧？这个多少钱拿的嘛？对，拿1000多。行吧，那你赚一点嘛，给你1800，不要挣多了嘛。就赚一丢丢嘛。这个色如果能抠出界面就能长，如果打开里面就那么一点点底色的话是没有用的，弯线还是比较大的。后浆是翻上翻色的嘛？但是你也得开出来有东西才能翻。好吧，好吧。1122，好久没数钱的感觉。2300。这块石头呢，说实话它这边也是变的，看皮就看得到了，看这一包能不能取个小界面，能取出来就长，取不出来就垮，干它。喂，旁边还有肉，咱先不管有没有色，至少它肉是有的，对不对？这边一片连下来的话就看底子干不干净了，先扒开一点再打灯看看，拍出来肉质都是黑的，这边反复更黑一点。哎，换大针头把这一面都扒了算了，感觉色是有点变了，差不多，水还是短了。它这个黑度，这个地方是好的，但是往旁边走，它总还是有点变了。整个来说呢，水短，色有点偏。但是呢，1000多块钱，你要什么自行车呢？接下来怎么处理？把最好的地方给取出来，做一小对小单面，然后镶嵌做耳钉了。